说到 High Gain 音色，你听过最有威力的是来自哪颗音箱呢？加拿大知名手工音箱品牌 14 Amps 过去曾与 Meshuggah 乐团合作推出他们的联名音箱，极度紧实的音色，但昂贵的价格与极低的产量，让许多乐手只能靠 Plug-in 版本过干瘾。2025年4月，14 Amps 宣布推出单颗效果器版 Meshuggah Preamp Distortion， 以复刻原版音箱破音效果器出发，内建品牌传奇 Zool Noise Gate 功能，使用方式上推荐当做前机使用，想要收藏 Meshuggah 音箱的朋友不要错过喽。